天父啊，謝謝你，謝謝你，我們頌讚你，感謝你賜下這個安身之處，感謝你神，因為你要用這裏來塑造我，使我更加有你的形象。父啊，我感謝你。主啊，我甚至要是波德科的妻子，我要是波德科的妻子，我要是所有把我放在這個監獄裏說我壞話的人。父啊，謝謝你，謝謝你，因為我不該責怪我的起點，不該怪責正要帶領我進入你為我預備一新嘅地點，你正要帶我進入更好嘅地方，所以父啊，感謝你，謝謝你，謝謝你。在這黑夜時刻，我們仍有能力有特權，即使被鎖鏈捆綁，仍然能夠敬拜你。父啊，我在鎖鏈中讚美你，我在山谷中像在山頂上一樣讚美你，我在日落時讚美你，我在清晨日出時也讚美你。我讚美你，因為你是善良的，我不是因為感覺好才讚美你，也不是因為只是我哋之間嘅關係，而是因為你配得我的敬拜。這是真正的信仰，在世上不受沾污嘅污染。我不會讓世界進入我的心，我要讓我的讚美發出來。我不會讓魔鬼決定我的讚美，也不會讓鎖鏈、悲傷和苦毒決定我的讚美。父啊，謝謝你，我榮耀你，謝謝你。主啊，你信任我，謝謝你。主，即使我在監牢中，也提升我的影響力。謝謝你，主，讓我在痛苦中成長。主啊，我知道有時我抱怨孩子，但謝謝你讓我有孩子可以抱怨。有些人還在為孩子而祈禱。父啊，謝謝你讓我抱怨的，其實正是別人祈禱求來的。也為我有丈夫感恩，因為有些人連丈夫都沒有，有些人夜裏渴望身邊有。我有妻子，也感謝你，因為有些人連妻子都沒有。主啊，我知道我的腳痛，但謝謝你讓我還有腿可以跳舞。有些人連腿腳都沒有。父啊，我榮耀你，讚美你，尊崇你。主啊，我不希望失去這一切才明白你對我有多麼好。我不想總是覺得自己配得你的美好，其實你的寶血已足夠，獨生子在十架上流出的寶血已足夠。你賜我最大的禮物，還說既然將他賜下，豈不把萬物和他一同白白賜給我們？所以神，你要給我的其他一切都是加添。我因寶血而滿足知足。謝謝你救贖了我，謝謝你讓我本該定罪、本該被踩踏的人，如今蒙你遮蔽。主啊，謝謝你沒有讓我受羞辱，沒有讓敵人勝過我。即使武器為我而做，也未曾得勝。即使今年經過火煉，也未被焚燒。主啊，謝謝你賜我這個幾條小魚和餅。有些人連魚都沒有，甚至有人只能在垃圾堆找食物的。感謝你賜給我心靈教育中領袖，也為我曾經抱怨他們感到抱歉。謝謝你給他們對我生命的祝福。祈禱，父啊，謝謝你保守他們長壽，得以祝福我。奉耶穌的名禱告，主啊，賜我繼續感恩的能力。事實上，
我要把感恩和奉獻結合，稱之為感恩祭。主啊，我還能怎樣向你報答你對我的大恩大德？對不起，有時我會忘記你的良善，我仍然記得別人議論時你所我得蒙救贖。我記得快被趕出家門時，你差人帶來正好數目的錢。記得我住院時曾經昏迷，但你使我甦醒過來。醫生說我會腦損傷，但你讓我甦醒。我記得那場車禍，但是我本來可以喪命，但你救了我。我還記得911那天，我本該在那棟樓被恐龍焚毀的大樓裏，但那天肚子痛，你讓我留在家中。我還記得我做機材錯過航班，後來那航班竟然出事。謝謝你，有時最好的保守就是讓我錯過。主啊，我還記得當初本該嫁娶的人，你讓關係突然結束，因你已有更好更美好的計劃給我。謝謝你，神，謝謝你一直的善良。我拒絕讓仇敵讓我忘記你在我生命中的作為。父啊，我榮耀你，感謝你。即使一天7次讚美你，也不夠表達你的美好。我的心和我所有的一切都要讚美你，不忘記你一切的感貴。感謝你賜下神聖的保護，感謝你用寶血遮保我那些我自己都不知道的罪。謝謝你，主啊，我朋友今年因病疫去世，他和我同齡，而我還活着。謝謝你，耶穌，我頌讚你，榮耀你，尊崇你。我的父當年去世，因病疫時去世，但我至少有父母，有些人連父母是誰都不知道。感謝你，感謝你，感謝你賜我與父母的生命以一齊嘅時光。你知道嗎？此刻你的思想開始轉變，焦慮、憂鬱、長久的憂傷正在離開你，因為你決定要讚美主。讚美讓我們回想神的良善。有些人不再配得神的美善，只因心存不感恩。如果你曾與一個人結婚，每次你給他東西，但他只想要更多更多，從不感恩，那麼你也不會再想繼續給他。同樣，神也在等待你的感恩。當你進入感恩之時，我保證你，主必賜福與你。